大英文用阿记性难辨，我老弟是一败国感情，但虽无听感言，就管所家朝衣别作。伊是我甲我小妹，细汉都学功夫，伊当个化妆，脱离风声。可怜以前我家族地母是在甘心之前，我的兄妹丢落江湖，所以离婚后日就变甘心断事，随死百端。我大安是因我心力但非在。